道有些面膜不能冰冰箱吗？那我先看一下你的冰箱有什么。这里哦，你会冰哦？你不是说不能冰？片状式的面膜当然可以冰啊，如果是放在一个锅里面，像这种泥状的面膜，有的人会用保鲜膜把它包起来，就是没有完全密封，它就会接触空气，所以就会滋生一些细菌，有可能就是你会闻到大蒜的味道。合格的工厂制造的面膜都是经过安定性测试的，均温大概是10到50度，所以面膜就不要冰冷冻，或者是蒸箱不要超过50度以上，这样可能就会破坏它里面的活性成分。然后呢，敷冷跟敷热有什么差别？你泡热水澡的时候，整个人就这样，所以毛孔就是打开的嘛，就会帮助吸收。中干性肌肤会比较适合温一点的敷。如果今天是泡冷水澡的时候会怎样？So care 嘛？那是我们全身皮肤的机制，这个冰冰的状态，它的毛孔就会紧缩，那比较适合中油性的肌肤这样做。只不过其实面膜常温敷就可以了。哦，讲那么多。对那你有推荐面膜吗？当然有啊，拿出我最爱的蓝。学面膜，它就有点像是人工皮的概念，很舒服。我每次就会给我女儿敷这一张，然后她现在知道我糊弄她了。